最新呢出了一个事儿，被世界杯的这个热劲儿给盖过去了。但是我认为这个事儿非常重大，比世界杯重要100倍。这个事儿就是不知不觉俄罗斯掉进了一个坑。什么坑呢？就是靠石油吃饭的俄罗斯，未来很有可能在石油这个问题上会面临非常大的麻烦。俄罗斯不是地底下没油，而是炼不出来油。这一点呢，我估计4年前的普京总统想也不会想到。正所谓愚者吃一堑长一智，智者戒一堑长一智。所以呢，我们今天必须要看清楚俄罗斯掉进去的这个坑，而且呢，要未雨绸缪，避开这个坑。过去2个月，乌军的无人机精准地盯上了俄罗斯的石油工业命脉，而且是屡试不爽。6月10号，萨马拉州古比雪夫炼油厂遭袭停产，仅2天之后的俄罗斯国庆日，乌军发动了全境规模的空袭。俄军在当天一共拦截了231架无人机，其中一批远程机型突入到了俄罗斯腹地1200公里，差不多相当于我们上海直飞西安的这个距离。直击哪里呢？直击达达斯坦夏卡姆斯克炼油厂，以及同属萨拉马州的陶里亚蒂合成橡胶厂。这座工厂呢，占俄罗斯将近1/4的合成橡胶的产能，它是导弹固体燃料军用密封件的一个核心的原料，属于实打实的战略工业设施。数据不会说谎，目前俄罗斯大约2到3成炼油产能停产或者降负荷，相当于什么呢？相当于一个人口大省的燃油的供应能力直接停摆了。6月份精炼量已经跌至近20年来的最低，克里米亚早已经凭票加油，本土多地实施了燃油配额，机场也开始限制航空煤油的加注。一句话就是俄罗斯地下的油还在，但是地上的工厂被炸瘫了，炼不出，运不动，这才是最要命的。大家听到这儿呢，不要觉得这是别人家的事儿，这场无人机的袭扰战，我认为对我们有重大的启示。因为以前打仗拼的是什么？拼的是前线坦克炮弹的数量，现在无人机绕开了作战的部队，千里奔袭炸后方的炼油厂，炸后方的电站，炸后方的化工厂，它不用歼灭军队，只需要掐断工业的命脉，打击你的经济，前线的装备自然就失去战斗力了。那么这给我们上了非常深刻的3堂警示课。第一堂课我总结叫无人作战课，就是无人作战时代没有绝对安全的后方。你看过去呢，国防守边境、守防空识别区，现在一架成本几万到几十万的无人机就能飞上千公里打击内陆的工业设施，你的防线再长也拦不住4面8方的蜂群，你的防空导弹再贵也架不住低成本的消耗。所以说未来的战争当中，每一座工厂、每一座变电站、每一条输油管道都有可能成为目标。那么这是第一课，无人作战课。第二课我总结叫能源安全课。能源安全从来都不是有矿就够，有原油不等于有燃油，有资源不等于有产能。真正的能源安全是勘探、开采、炼化、运输、储备这个全链条的安全，断了任何一环都有可能全面的瘫痪。你看以前我们总说卡脖子，首先想到的是芯片，那么你现在再来看呢，炼油催化剂、高端的炼化设备同样能卡住一个国家的命脉。那么这是第二课，能源安全课。第3课什么课呢？战时国防课。民用工业体系就是战时国防的底气。俄罗斯炼油厂修复缓慢的核心就是西方制裁切断了精密设备，切断了特种零部件的供应。反过来讲，一个完整的民用工业体系就是最硬核的国防的实力。平时造家电汽车的工厂，战时能快速的转产军需，遍布全国的基建物流网络就是战争动员的底层底气。工业链越完整，战争的韧性就越强。那么落到具体的防务上，我认为有一个事已经刻不容缓了。其实过去几年呢，我的节目当中也在反复的去呼吁，但是呢，我今天还是要非常认真的再说一遍，就是我再次发出呼吁，我们必须把反无人机、反无人艇，包括反无人潜航器的多层的防御体系全面纳入我们重大基础设施的整体规划。我认为不仅包括我们内陆的炼油厂、枢纽、变电站，还包括跨海大桥、沿海的港口、油气码头、海上的能源基地。那么这些过去我们只考虑什么呢？我们只考虑安全生产，
生产的安全。那么现在我们要同步的配套低空探测、电磁干扰、末端拦截的这种一体化的防御。我们今天有这个技术了，说实话也有这个产能了，但是呢，我认为重视不够，不要等到出事儿再补短板，一定要未雨绸缪，提前布局，全域覆盖，把防线筑在距离民生最近的地方。最后呢，我想说一句实在话、大实话，就今天我们聊俄罗斯，我们不是在看笑话，更不是在唱衰谁，而是我们要看清一个事实，就战争的形态已经彻底的改变了，不再是两军对垒的阵地攻防，而是全纵深、全产业链的体系对抗了。不管是这次的俄乌冲突，还是这次的美以伊冲突，都能看得到。所以不要抱有任何的幻想。未来谁的工业更完整，体系的韧性更强，谁才能撑到最后。说到底，未来的国家安全防线不止在千里的边境线，更在我们头顶的低空，在近处的海洋，在每一座关键的工厂的周边，在产业链上的每一个环节。所以说呢，朋友们，俄罗斯踩过的坑，我们不要再踩了。别人淌出的路，我们就一定要看清。真正的安全感，从来不是别人打不赢你，而是别人根本不敢打你。那么您怎么看我今天节目呢？评论区、弹幕区留下您的高见。一见钟南，登高望远，我是钟南剑客。朝朝前世，替后人，前世不忘，后世之师。